3月19日，央视新闻报道了北部战区海军航空部队的歼-15加油训练。此次公布的一些视频画面引发了全球范围的广泛关注，海军也获得阵阵掌声。这也意味着中国航母编队的战斗力将直线提升。提到加油训练，大家会第一时间想到的肯定是传统意义上的载油机，如轰油6、1276或者刚试飞尚未服役的运20加油机等。而这次央视报道的海军加油训练主角让人大感意外，竟然是为战斗而生的歼-15。此次公布的视频为歼-15给歼-15加油画面。而面对歼-15从舰载机变为空中移动加油站的战略改变，各界人士纷纷拍手称奇。有人表示，海军这波操作太帅，歼-15给歼-15加油画面太美。从节目中看，最美的画面就是一架歼-15舰载机放出加油软管，伞状的加油锥套稳稳地扣在了受油的歼-15舰载机的轴心碳管受油器上，歼-15舰载机完成小伙伴之间的加油。而对于歼-15此次战略型的转变，归功于侧位系列飞机内油大的设计特点。按常理来说，内油少可以让战斗机搭载更多的武器系统，从而拥有更强大的威慑力，但作战半径却无法扩大。因此，如何在扩大作战半径的同时，让战斗机搭载更多的武器系统，海军想到了用部分内油大的歼-15作为运油机，给其他作战的歼-15小伙伴进行空中加油这一举措。一架歼-15如果能载重9吨航油，那它可以在400公里范围内给2架歼-15舰载机各加3吨航油，直接让战斗机增加了600公里以上航程，作战半径增加了300公里。这组数据告诉了我们，中国航母战斗群的战斗力将急速飙升。这是首次放出歼-15给伙伴加油的消息。除此之外，央视还带给大家一个意外惊喜。137，请求空中加油。这是一名歼-15飞行员在加油训练时发出的呼叫。分析称，这显示137号歼-15参与了此次训练。截至目前，至少有38架战机已服役，辽宁舰能够搭载24架歼-15。此前在辽宁舰甲板上看到最高的编号为126号，意味着为国产航母准备的歼-15舰载机至少有10架。此次受邮报道让世界再一次震惊于中国航母战斗群的强大实力，相信在不久的将来，中国在海上的战斗力将不会被任何人小觑。